金星是1967年出生的，出生，金星的妈妈1967年生了金星，金星是1967年出生的。金星家有四口人，金星的妈妈、爸爸、金星和金星的姐姐。在照片里，前面这个人是金星，后面这个人是金星的姐姐。姐姐长高，长高，长大以后，姐姐的衣服变得小了，变小了，所以姐姐的衣服不能穿了，穿衣服不能穿了，因为姐姐长高了，她的衣服太小了。妈妈想，把姐姐的衣服给金星，但是她的妈妈想，这个衣服上有花纹怎么办？妈妈想，女孩子姐姐，有花纹可以，但是金星是男孩子。妈妈觉得，金星不喜欢花纹，所以妈妈把衣服上的花拿掉，把花吃掉，没有，把花扔掉。我把笔扔掉，然后妈妈把姐姐的衣服给金星穿，给金星。但是金星觉得，这个衣服上没有花，不好看。虽然金星是男孩子，但是金星喜欢花，喜欢衣服上有花。金星6岁的时候，他觉得，我错了，我应该是女孩子，我不应该是男孩子。金星他希望下雨，下很大很大很大的雨，刮风，刮很大很大很大的风，打雷，轰，打雷。然后他突然从男孩子变成女孩子，但是，没有。长大以后，金星学跳舞。你们学中文。金星学跳舞，他学跳舞很努力。你们要很努力学中文。很努力学中文。别的人，他，别的人吃饭的时候，金星去跳舞。别的人睡觉的时候，金星也在跳舞。所以他很努力。加油。他十二三岁的时候，他希望自己的汗毛，这个是汗毛，他希望自己的汗毛多一点，不是少一点，是多一点。看不到我的汗毛，不多，很少。很多女生的汗毛，少，男生的汗毛，多。所以金星他在军队，所以他希望自己的汗毛多一点，但是他不喜欢汗毛，他希望他
她是女生，所以她不喜欢汗毛。她不喜欢做男生，她喜欢做女生。她希望自己的汗毛多一点，但是她不喜欢汗毛。28岁的时候，金星他决定他要变成女生。他怎么变成女生？怎么从男生变成女生？他做手术，这个是手，这个是手术。金星跟他的爸爸，说：“我想做手术，我想变成女生。”金星的爸爸听了，金星说：“他的爸爸，没有说话。”他的爸爸拿一根烟，他的爸爸抽烟，没有说话。一分钟，滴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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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分钟以后，他的爸爸边抽烟边说：“对了，为什么？因为他的爸爸觉得，以前金星是男生，不对。他的爸爸觉得，金星应该是女生。他的爸爸跟金星说：“现在你28岁，你终于对了，你终于找到了自己啊！我是谁？我是女生，我不是男生。”很好，他的爸爸觉得，对了。很好，所以金星做了手术，他做了手术。金星长得，他长得不高，也不矮，还行，不高不矮，还行。所以他做手术变成女生以后，他很好，还行。金星觉得，这个是他的礼物。哇，礼物，这个是上天给他的礼物。他谢谢，他很感恩，谢谢让我没有很高，谢谢让我做手术。可以变成女生啊！谢谢我的爸爸妈妈，他们说可以，他们支持我，去吧，支持我。金星是1967年出生的，今年是2023年，所以今年金星55岁，但是。金星觉得，我今年不是55岁，我今年才27岁。为什么？因为金星28岁的时候，他做手术，他变成女生，所以他1岁、2岁、3岁、4岁，现在他才27岁，不是55岁。有一个人问金星：“金星，你是男生
还是女生。金星跟他说，我是人生，人生。